今天您不能不知道，我们要带大家来看到的是，在婚姻当中犯错的一方能不能够主动的诉请离婚呢？这个议题争议已久，宪法法庭终于做出了宣判。之前高雄少年及家事法院法官朱正坤还有另外两名外遇男子都主张民法第1052条第二项但书有责配偶不得诉请离婚，侵害了人民的婚姻自由，违反比例与平等原则，因此申请大法官释宪，结果出炉了。大法官认为本法并无违宪，不过那次像是外遇方不得主动提出离婚的相关条文规定是太过严苛了，要求法务部应该要在2年之内提出修法。我回不去了。偶像剧《犀利人妻》描述的就是夫妻遇上感情危机，陷入了三角关系。许多人婚姻走到后来，认为不适合了，想要签字离婚，但可能会踢到铁板。就有民众因为外遇上法院诉请离婚，却遭驳回，原因是民法1052条第二项规定，因衡量双方之有责程度，只有责任较轻的一方可以向责任较重的他方请求离婚。当事人觉得这条法律太夸张，申请向大法官提起释宪。他外遇了吗？他有什么资格提离婚？如果不爱了，那就是为什么还要绑住？民法第1052条现行规定，比如说家暴或是外遇者在婚约中有重大瑕疵的一方不得提离婚。有人说这样的规定是要保障婚姻制度的稳定性，但提释宪方认为宪法保障人民婚姻自由，也应该包括离婚自由。如今大法官作出宣判，认为民法第1052条并无违宪，但相关细则必须要修正。与宪法第22条保障婚姻自由之意旨尚无违背。说明是有提到基本权的保护，希望说立法者他可以赶快的修正这个法律，不要再让这个婚姻的双方彼此伤害。民法1052条虽然没有违宪，但大法官认为其中第二项但书规定，外遇又或者是有家暴方永远不能离婚，有些苛刻，已经违反离婚自由。如果真的走上离婚这一步，两系专家就建议夫妻俩最好还是先冷静坐下来好好谈清楚。记者桑文杨文豪台北采访报道。